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独处咖啡屋，我是易彩，和你一起了解生活，享受美好的独处时光。今天这期咖啡屋要讲的内容是，有一种女人从来不讲究吃穿，也不喜欢化妆，反而更有气质。希望你喜欢，订阅支持。听过一句话，做人率真就好，不要总是看别人的脸色，也不要让别人看自己的脸色。每个女人都爱美，然而达到美丽的途径并不仅限于外在的妆容修饰，真正的美丽源自于内心的高贵与气质的升华，更在于那份不断进取、积极向上的心态。女人的美丽也与她身边的男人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一个懂得欣赏、尊重和支持她的男人，无疑能为她增添更多的光彩。但更重要的是，女人要学会独立，不将自己的幸福和满足完全寄托在他人身上。真正的美丽源自于内心的强大和独立，因此女人应该好好守护自己的家庭，经营好自己的小日子。这不仅是对自己的负责，更是对家庭的负责。通过不断努力，提升自己的内在修养和外在气质，让自己成为一个真正有魅力的女人，这样即使不依赖他人，也能散发出迷人的光彩。《瓦尔登湖》里写道，有了思想，我们可以在清醒的状态下欢喜若狂。不讲究的女人并不是邋遢，而是有了不一样的心态，从而有了另一种美。女人极简的才是极美的。诗人说，清水出芙蓉，天然去雕饰。当一朵花经历清水的洗礼，它的美丽会愈发璀璨。如若失去了水分的滋润，它便会逐渐凋零，失去原有的光彩。同理，一个女人卸去妆容，露出她真实的面容，那份清新与自然更能凸显她的美丽。夏天，我与好友大军一同前往拍摄荷花。抵达荷花池时，大军巧妙地使用喷壶，轻轻地喷洒在荷花上，为它们增添了几滴水珠。随后他拿起相机，捕捉这些带有水珠的荷花的美态。大军笑着说，我们来得稍晚了些，荷花上的露珠已干，但我稍微加工一下，荷花有了水珠，就更加美丽了。受到他的启发，我也拿起手机，对准那些带着水珠的荷花拍摄。出乎意料的是，这是我拍摄过的最为动人的荷花。原来美丽不需要掩盖，反而需要把所有的亮出真容。那些洗脸的水珠见证了一个人变美的过程。有些女人很喜欢浓妆艳抹，她觉得这样可以把脸上的瑕疵都遮住，看起来就很美。但你知道吗？当她的妆开始掉的时候，别人都会害怕地躲远一些。还有的人觉得化妆这么浓的女人可能不太正经，好像有什么不可告人的事情一样。有的女人不喜欢打扮，对穿着和吃的也不挑剔，她们的生活很简单，除了吃饭是每天必须的，其他事情都尽量简单。如果过于讲究，会感觉和这个社会不太合得来。比如一个穿着很华丽的女人去挤公交，不小心就会沾到灰尘，甚至衣服被车门夹到就会很不开心。其实一个女人如果生活越简单，她的内心就会充实。有句老话说，人心不足蛇吞象，就是说，如果我们不过分追求物质，生活的幸福感就会更高。那些能够实现财务自由的人，通常都是懂得知足常乐，也习惯了简单的生活方式。女人越安静越高贵。那些过分讲究外在的女人，内心往往充满了喧嚣。设想一下，她们每日投入大量时间于梳妆打扮，其背后的动机又是什么呢？多半渴望他人的瞩目，期待能从中获得一丝肯定。有些女人在街头察觉到他人的目光，虽表面故作不悦，但内心实则窃喜。俗话说，女人心海底针，她热衷于打扮，热衷于社交，热衷于购买化妆品。
往往是为了展现自己生活的优渥，或是丈夫的能力。这种种行为都是因为女人内心深处的虚荣，她希望借此引来他人的羡慕和赞美。然而，那些对吃穿并不讲究，也不热衷化妆的女人，内心却是一片宁静。她们不喜欢成为他人瞩目的焦点，更喜欢独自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，享受阅读或书写的乐趣，记录生活的美好。陶思璇被誉为逆龄读书女神，在世人感叹美人迟暮之际，她身上却散发出一种眼中藏着故事，面容却无风霜的独特韵味。这种气质究竟如何练就？或许我们可以从她丰富的藏书中窥见一二。身为公认的读书狂热者，陶思璇的阅读量令人啧舌。即使出差，她依然坚持每周至少阅读3本书。小时候，她看书的范围就很广泛。当同龄的伙伴还在沉浸在童话世界中时，她已经开始探索鲁迅的《朝花夕拾》、托尔斯泰的《战争与和平》等经典之作。这种早熟的阅读选择，赋予了她超越同龄人的成熟精神世界和广阔视野。在她的人生道路上，有一个关键的转折点。初中毕业时，父亲为她规划了一条看似稳妥的道路，进入军工中专学校，毕业后便能获得稳定的工作。然而，陶思璇却做出了一个在当时被视为叛逆的决定，她要考大学，追求更广阔的视野和更高的知识层次。在那个年代，她所在的小城市高中升学率极低，考大学几乎等同于冒险。然而，她坚定地选择了这条路，因为她知道读书给了她选择的勇气和底气。事实证明，她的选择并非一腔孤勇，而是充满远见。她不仅顺利跳级考进大学，而且在短短19岁便完成了大学学业。毕业后，她放弃了国家津贴的教师工作，毅然决然地踏上了北漂之路。在文学的道路上，她不断耕耘，出版了多达13部作品，累计字数高达400万字，成为备受瞩目的京城美女作家。人到中年，她并未满足于已有的成就，而是选择重回校园深造，成为心理学女博士。面对周围人的惊讶和不解，她始终坚信，读书让我领略了世界的广阔和人生的多样性，因此我更清楚自己应该如何生活。正是这份对读书的热爱和执着追求，让陶思璇拥有了不一样的人生。腹有诗书气自华，一个女人的美，更多的体现在她的气质上。当她读书多了，精神丰富了，自然就能散发出一种高贵的气质。这种气质能让女人在岁月的流逝中依然保持青春的活力，即使年华老去，也能展现出一种富态的美。正如李碧华所说，往往身价最高的是较沉默的一个，何必浪费姿态？不仅要贵，还要高贵。女人若能不张扬、不炫耀、不追求物质的享受，而是将追求精神的富有作为毕生的目标，那么她的人生才能真正实现自我价值和意义。3. 女人要学会取悦自己，对自己好一点。《战国策》里写道：女为悦己者容。换言之，女人在寻求满足和认可时，应当拥有自主选择的智慧，切莫为了那些对你不善的人而付出真心，更不应将你的善良错付给不值得的人。女人应当明白，真正爱你的男人，他的爱不仅限于你的外貌，更在于你内心的美好和品格的肯定。一个优秀的女人，是男性事业成功的得力助手，而非仅仅是身边的装饰品。即使装饰品再美，当男人事业遭遇挫折时，也无心欣赏，甚至愤怒地将其丢弃。上周末在大街上，忽然听到有人叫我，回头望去，只见一位气质优雅、明媚动人的女子映入眼帘。她身着卡其色大衣，内搭黑色长裙，一头秀发被精心打理，笑容灿烂如春阳，我几乎难以置信。
这竟是2年前那位曾面带憔悴的英子。回忆起那个日子，她突然找到我，泪水连连地倾诉着自己多年的付出与无奈。丈夫的嫌弃，女儿的冷漠，让她这位即将步入40岁的女人对未来感到一片茫然。尽管我深知她需要安慰，但我还是忍不住提醒她，你是否曾想过，这些年来你为了丈夫、孩子和父母而活，却唯独忘记了自己。从今往后，多爱自己一些吧。无论是婚姻还是家庭，我们都应该首先打理好自己。多一份努力，就多一份底气，未来就多一份保障。曾经的英子总是穿着女儿淘汰的衣物，与今日的她判若两人。我们坐下来畅谈，彼此倾诉心声。她告诉我，后来她决定换一种活法，为自己而活，活出自己的精彩。于是她开了一家美容店，将注意力从他人身上收回，开始关爱自己，外出学习、健身、美容。如今，她的女儿自豪地向同学们炫耀自己有一个漂亮的妈妈。英子感慨地说，以前她似乎总是为别人而活，现在她终于找到了真正的自己。作家林清玄曾说，人生不过就是这样，追求成为一个更好的、更具有精神和灵气的自己。有一种女人，她并不追求华丽的服饰和精致的妆容，而是学会了取悦自己，将最美的自己展现给真正关心她的人。你对她的1分好，她会回报你10分；你对她7分好，她会以10分的好意回馈你。实际上，懂得取悦自己的女人更加自信，不会因为外表的瑕疵而失去奋斗的勇气。一个人的价值最终还是要通过她的成就来体现。当然，也有部分女人因为工作繁忙或家境贫寒，无暇顾及打扮自己，她一生都很朴素，内心也因此十分贫乏。但并不是她不想改变，只是现实条件所限。孟德斯鸠说，美必须干干净净、清清白白，在形象上如此，在内心中更是如此。评判一个人需要以貌取人，但不能仅仅是看外表，更要注重心灵的美。对吃穿化妆不讲究的人，身上常常带着这些气质，格外吸引人。1. 很随性，不盲目合群。有一段时间流行过这样一个理论，化妆是女人对自己也是对他人的尊重。用他们的话来描述，倘若一个女人外出时未施粉黛，那便意味着她并未将对方放在心间，也未给予自己足够的关注。小月就是如此，无论是要见谁，哪怕是简单去买菜，她都会提前预留时间，精心打扮后再出门。原本她可以悠闲地睡到8点，但为了化妆，她不得不6点就起床进行妆前护肤。结果睡眠未足，妆容也并非如她所愿的那般完美。对于化妆品，她原本并无特别的兴趣，但为了追求美，她开始研究比较，甚至不惜挤压预算，热情地购买一件又一件化妆品。在消费时并未多加考虑，但到了还款时却倍感压力。林清玄曾经说，3流的化妆是脸上的化妆，2流的化妆是精神的化妆，1流的化妆是生命的化妆。那些不热衷于化妆的女人，即使身边的人都沉浸在精致妆容中，她也不会觉得自己与众不同。无论周围如何定义化妆，她们也不会感到压力而强迫自己跟随潮流。化妆对于她们而言，绝非一种束缚，因为她只是不喜欢而已。除非她心血来潮想要尝试化妆，但绝不为了迎合他人或融入群体而改变自己。这种随性真实的个性，无疑散发着迷人的魅力。2. 很自然，更喜欢去运动。蒋昌荣说，自然美是人的生活追求的一义，它熏陶出健康的、活泼的、欢悦的和充满生气、永无疲惫的心灵。有一些女人，她崇尚运动，喜欢在无边无际的大自然中自由驰骋，
让阳光洒满全身，让欢笑自然地绽放在脸庞。她身上散发出的是一种源自内心的健康之美，这种美丽是由内而外自然流露，这种美超越了化妆品的修饰，它蕴含着健康、活力和愉悦的气息，令人为之倾倒，为之动容。在中国达人秀的舞台上，曾经迎来了一位令人瞩目的嘉宾，一位年已78岁，但看上去却仿佛只有40岁出头的老奶奶。她的出现瞬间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，她那充满活力的身影，仿佛为整个舞台注入了新的生命力。老奶奶的表演更是令人惊叹，她热情洋溢地跳了一段舞蹈。起初，观众或许还对她能否完成这样的表演有些担心，但随着舞蹈的深入，大家都被她那熟练而富有激情的舞姿所吸引，纷纷沉浸在她所带来的欢乐中。节目中的嘉宾也被这位奶奶的活力所打动，好奇地询问她是如何保养得如此年轻的。老奶奶微笑着回答道，最重要的还是心态要好，要运动，我觉得正是舞蹈让我保持了这么好的状态。确实，不爱化妆但热爱运动的女人，她们身上总是散发着一种独特的年轻活力，或者说是自然的气质。这种气质是任何化妆品都无法带来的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常常能看到这样的人，他们虽然不常化妆，但皮肤状态却比抹了粉底还要好。运动对于人的影响是深远的，它不仅能促进人体的新陈代谢，消除旧有的杂质，还能促进新生的力量，让身体中的能量自然而然地充沛起来。这种依靠运动得来的年轻朝气，不仅让人看起来更加好看，更重要的是，它让人更加健康。这种气质是任何化妆品都无法比拟的。3. 很自信，真正的爱自己。心理学上讲，一个人总不会对自己完全满意，特别是外貌上，有人会对小雀斑耿耿于怀，有人对脸上的小黑痣感到不自在，还有人对自己的眼睛或鼻子有所挑剔。然而，这并不妨碍我们热爱和接纳自己。正如一句谚语所说，五官虽非个个出众，但组合起来却令人感到和谐。即便脸上有些许小雀斑，即便肤色不够白皙，又或者脸上留有痘印，这些都只是我们独特印记的一部分。当我们心血来潮时，可以选择化妆稍作修饰，但更多的时候，我们应该坦然面对，无需为此感到焦虑或不安。受益人中，岳淼淼的日常总是浓妆重彩，她以夸张的妆容示人。作为主播的她，用表面的光鲜亮丽掩盖了现实生活中的困顿与无奈。她的外表看似洋溢着欢乐与满足，但内心却充满了自卑和拮据。然而，当爱情与人生目标悄然降临于她时，她勇敢地做出了改变，决定面对真实的自我。在直播的过程中，她边卸妆边向观众坦诚心声，那段自我剖析的话语触动了无数人的心弦，泪水不禁在眼眶中打转。她选择了回归真实，重新做回那个不加修饰的自己。最终，她找回了属于自己的自信，让生活焕发出更多的温暖与光彩。生活中那些不爱化妆的女人都很自信，她们并不排斥化妆，甚至会在某些场合精心打扮，但她深知自己的价值并不取决于这些外在的修饰。她们坦然接受自己的不完美，因为这是她们独有的、无法复制的特征。贾平凹说，女人的美丽不会永恒，但女人的态度会伴随一生。不爱化妆也是一种态度。有时候女人会玩笑说自己天生丽质，不用化妆也很美。虽是一句玩笑，但实为一种自信。4. 很坚定，热爱生活。有些人说，一个女人不爱装扮自己，名牌衣服首饰都没有，必然缺少魅力，过得十分不幸。然而真相并非如此，她们只是将关注的焦点转向了更为重要的领域。
与那些每日为穿搭煞费苦心的女人相比，她更愿意将时间投入工作学习之中，或是尽情享受生活的点滴乐趣。洪晃出身名门，2004年更被评为4大媒体人之一，手握丰富的时尚资源，但她的生活却如一股清流，朴素而低调。与那些外在光彩夺目的富人相比，洪晃的独特之处尤为显著。她性格直率，平时并不热衷于打扮，不佩戴过多的首饰，衣着也显得随意，但她的精神状态却始终充满活力。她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倾注于自己的作品上，不受外界喧嚣的干扰，坚定地追求自己想要的生活，创造出了属于自己的精彩。因此，不热衷于打扮的女人并不意味着她们邋遢或颓废，她们只是不再过度追求外在的华丽与风光，而是选择深耕自己的内心，忠于自己的真实感受。杨绛先生说过，一个女人最重要的能力，不是你把自己打扮得多么漂亮，也不是你赚钱有多么厉害，而是无论发生任何事情，你都有快乐起来的能力。这种力量源于她对生活充满了热爱，对人生道路非常坚定。有些女人外表可能并不惊艳，但内心却像一朵盛开的玫瑰，自带香气，总是能让生活变得越来越美好。很多人一辈子都在寻找最好的生活方式，但不知道的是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活法，只有找到自己喜欢的，那才是最好的。愿你坚守自己的选择，活出自己的风采。好了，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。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或者看后有所醒悟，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欢迎留言和投稿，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，遇见更好的自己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